放生是现在很多朋友热衷的事情，大家慈悲为怀，花几万几十万去市场买鱼，放生以后求积阴德，更有甚者大价钱去争所谓的投注箱，求得护佑。万物有灵，鱼会感激你们，香也会感激你们，但是佛不会。须知戴天履地，人为贵，人乃万物之长，慈为娱乐，悲为拔苦。用慈心善举帮助那些因病致贫的家庭，帮助那些失学的孩子，以兴办实业，提供就业岗位，诚信为人，践行善心善念，这些都是极大的福报。一句话让身边人重燃生活的信心，一个笑容，一句谢谢，让陌生人感到社会的温暖。此类福德远大于帮助鱼和香，更大于黄河沙等。离世觅正道，恰如求兔角，正法在世间，不离世间绝。